你是不会听，还是听不懂？英文学的不多，整天只会啾啾啾。遇到了外国人，糟了，真是糗。How are you? I'm fine, thank you. Get out of my way. You're such a weirdo, 什么都不会，整天只会逞威风。多读点书，没有图片的那种。多读点教科书，不要读小黄书，那光有封面没有内容，就和你一样。Oh sorry, 你连外表都没有，你这个傻瓜。我不是你吗？但连我都为你的未来感到担心害怕。别担心，像夜猫唱的，我搞音乐，你可以去卖顶呱呱呱。我知道你喜欢六王，你再练个十年也可以去当个六王。八蛋，井底之蛙去卖顶呱呱呱呱。